주약을 폼베 소나침 비에비나 셴베 드는 저거 말베티 다디 브리프 안스 디가르 다디 디노 가자 돌데인다 다디 시제르 라스 So first to give you a brief answer a preview of an ensuing longer answer I would say that this is an easy question basically look at what you feel you Not lack easy question. Look at what you feel you lack. And if you feel your practice is lacking or deficient, then emphasize practice. If you feel that you are lacking or deficient in actual actively helping others, then put more emphasis in or more time in that. It's difficult. The answer depends very much on the specifics of the situation, the time, place, and circumstances. So one cannot give a blanket generalization as an answer. Helping others is great, but it requires preparation. If you attempt to help others without the necessary preparation, there's the danger that you will not only fail to help others, but you will be harmed yourself. Also, don't think of your own practice and the activity of helping others as different things or contradictory. Because the practice of a bodhisattva is always engaged in with the motivation of helping others. And everything they do is done for that purpose. When you practice, you should practice in order to help others. Therefore, I think that seeing practice and actually helping others as contradictory is an error. But my final answer. Lazy If I may use myself as an example, I don't have much time to practice, and also I'm lazy. But I do help others, not so much because I have tremendous resolve to do so, but because having been given the name Karmapa, I have no choice. I have to. But while I am doing so, while I am actively helping others, I find that something happens in my mind. I am practicing. It actually improves my mental state. It brings experience and realization.
So when you actively help others, realize that that is practice because it improves your mind. But for this to be true, it's necessary that you be undistracted, that while you're helping others, you maintain mindfulness and vigilance. This question is, where is the line between faith in oneself and getting too arrogant? How can we tell the difference between self-confidence and pride? The difference between confidence and pride is that pride is always comparative. It is comparing oneself to others, and on the basis of the recognition, accurate or not, of one's own qualities, such as learning, being disrespectful, at least mentally, in your attitude toward others, thinking, I am better. So confidence is a recognition of one's ability. Pride is an unnecessary comparative, negative comparison with others. But I'm the best, someone of that. I'm the best child. I'm good. I'm the best. It's like the difference between the thought, I'm good, and I'm the best. When you say, I'm the best, if you're thinking about anything positive or virtuous, it's somewhat contradictory, because by definition, a virtue must be free of complacency. It must admit of the possibility of improvement and increase, no matter how good or virtuous you may be at any one point. So if one develops the idea, I'm the best, that complacency and that arrogance contradicts the virtue. Whereas the statement, I'm good, might be just a statement of self-confidence. Yeah, that is. The neuroscience doa. Yeah, yeah. Neuroscience latene tene ngatso ge. Could neurophysiology open a new door for meditation? Oh yeah. Then? Another one? No. Then? The question? Question de neuroscience latene ngatso ge gom. Japtangam gom hako te hako itso te te gompa the do sigre. No. Tadi neuroscience disuigi gom jave kolia te si lebe nanolia juan druye bati mig de an druye bi insa jin juan druye bari si thong si ngazu thong yon jisa na ngazu ji bopa no jie ne rawa jie yon do. Tiki ti pinga du si ngazu ni ka si ji bu ka si le labs. I'm in the 21st century.
다 뉴로사이언스 디스기 다지 다시 제 디스 뉴얼 조여 버리지 드레지 통고도 스텔데니지 수수기 냠네 차틀레나 수수 컨피던트지 닝도 버리지 계절 드시기도 없어 드시기도 제가 드레미 준센텐 텐데지 다다지 다 비기닝 더지레 다가 뉴로사이언스 또 토네지 meditation 다시 시작이 beginning of the 고조아르제 then 마오발이야 단도지 추제 디나는 주디 갈 추제디 다 세토브르지 과데 계속 지금 있는 추제 업데이트 제 세토브르지 레비입니다 근데 팬도가래 다 이내 깔래 하시데 가라잖아 추제 유디 냠내 생게 매 냠내 생게 유디 추제 매 드네다 맞으지 라마냐 라바 디자인 주제다 지 Mangarda Mijoa, the Gomyamish Satelia, the Inway Guman Wavy, the Gomyamne, Umana Siji Yavuada, Karaka Shivre, Umada, Pelagimida, Mikashi Jupiter, Chigita, Dunzigi, Yuma, Joseph Mavichin, and that is a Gomyamit Yungore. And did you go in to say, Amare? That did this Galerish. So the question again was, could neurophysiology open a new door for meditation? The benefit of neuroscience for meditators is that for meditators, by which I mean not only Buddhists, but everyone interested in meditation, is that neuroscience can actually map and reveal visually changes in the brain caused by meditation. Which naturally increases our confidence in the practice of meditation. When we meditate, we don't directly see evidence of a result, which used to not be a problem, but now in the 21st century, we're all in such a hurry and so lacking time that we neither have the patience nor the time that Jetsun Milarepa did. And so it's easy for us to become discouraged or disheartened by a lack of evidence of improvement. Because neuroscience can literally show the results of meditation practice, it increases one's confidence. Nevertheless, we are just beginning to study this. Neuroscientists are really just beginning the active and experimental study of meditators. As the technology develops further, it's constantly updated, evidence of the results of meditation, more specific results and so forth, will no doubt increase. However, there is one problem, which is that generally, where there are great meditators, there is no technology. And where there is technology, there are no great meditators. We had, in the past, for example, in Tibet, to use it as an example, there were lots of great meditators because there was no technology, so therefore there were no distractions. There was nothing to do other than meditate, so they meditated very well. On the other hand, now, when we have all of this technology that would enable neuroscience to examine great meditators, we're all too distracted and entertained by the technology to be great meditators. How do we face our irrational fears? Irrational sin is jutsin mepa gichita. For example, I am more afraid when it is dark outside. How do we overcome these types of fears? Oh, yeah. I'm not sure. Not right time. Okay. Chise. Chilo nabo chang de dine. Jena sa dos. Lare. Zenmo chapa tsam de jita long res. Jutsen de do ki jutsen hacham ne pa ki jita la nyempo kare yore. Oho. Da chida ki chue ki da Mikasha Saluna, Chen Yamishana, they solve all the problems as something did the Kalahab Shari. The name is Dane, the Taranaji Mimambuji Karsons, the Nyegi, I have all the answers somewhere. Then there's something, dear Yaman. The name that Chilol Nabuchan, the Tena Chan, the Jidaki, the Tati,
Some people think Dharma can solve all problems, which is unlikely, or that I have all the answers, which I consider also unlikely. A fear of darkness may have a physical cause or some kind of other mental cause. For example, I have a certain type of fear of heights. When I'm in the upper floors of a very high building, I sometimes feel somewhat ill at ease. In these cases, it may help to use your imagination, because although your body is subject to the condition of darkness or the height, you can change your state of mind. So in the case of a fear of darkness, you could imagine a brilliant light emerging from your heart and illuminating the entire environment, or something like that. So there are always ways you can work with your mind in situations such as that. So now we're done.有鉴于现今各种天灾人祸层出不穷，众生身心受着许多内外的压力与伤害，为此慈悲置业成立中华国际施食协会，推广大乘佛教上供下施之慈悲法门，体认世尊施设此法之慈悲本怀，如此不仅能分担如来家业，布施者亦得福，实为名扬两利之善行。修施食与烟供法是增加福报的最快方法，不仅布施六道众生，可以增长布施者福禄寿财，生生世世福寿长，善根具足。也因为布施鬼道众生与众生结善缘，则能免除一切有形无形障碍，能对我们世间的生活需求事业有所注意。国际万场烟供自2014年4月11日起至2010年4月23日中午止，海内外共30万3025场。布施蚂蚁小鱼自2005年5月21日起至2010年4月23日止，海内外共12311次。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台南分会启建49日药师法会，日期5月2日到6月29日，时间每日下午2点开始，恭请湛信法师主法，联络电话06271-6616，06271-6616或06271-6612，06271-6612，地点台南市永康区永大路2段345号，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义，共沐佛恩，避免信众于密闭空间无法保持社交距离，一律采直播方式共沐佛恩。
欢迎加入分会赖群组，可登记病苦者每日法会后接会回向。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南投分会诚征义工，洽询电话0492315999，0492315999，地点南投县草屯镇振兴街70号。陀罗尼是梵语，意思为总持，也就是对佛法能一持不忘，善加思维与实践，且由意陀罗尼能得知无量陀罗尼，因此称总持。又因为具陀罗尼者，即能掌持善法，能遮除恶法，因此又称为能持能遮。陀罗尼分为四类：一、法陀罗尼，对佛的教法闻持不忘，又称为闻陀罗尼；二、意陀罗尼，对诸法的义理总持不失；三、咒陀罗尼，菩萨因禅定之力而以咒为相应众生除种种灾患；四、忍陀罗尼，菩萨凭着真实的智慧，不随世间价值而转，能安住法的实相而不忘失。在《无量义经》中说，以陀罗尼无碍辩才，请佛转法轮，随顺能转。菩萨因具足以上四种陀罗尼，因而辩才无碍，在面对心性各异的众生时，能契合法义而应机说法，是度众时的善妙方便。农历四月初八日是佛诞节，目的在纪念释迦牟尼佛的诞生。根据记载，悉达多太子诞生后，即步行七步，一手指天，一手指地，口说天上天下唯我独尊，三界皆苦，吾当安之。这时天浴花香，九龙吐水沐浴太子，人天共同庆祝佛陀的诞生。佛弟子们为了欢庆佛陀圣诞，也模仿当时情景，以香汤灌洗佛像，延伸成浴佛的传统。浴佛节的典故，佛陀的出生及成道。浴佛节是为了纪念佛陀来到人世间，为人类带来正法光明，是一个十分殊胜的日子。而佛陀又是怎样的出生及成长，最后成为令众人爱敬的一位觉者呢？约2500多年前，在今日的尼泊尔中部，坐落着印度当时一个小国释迦族的迦毗罗卫城。佛陀的父母亲就是迦毗罗卫城城主净饭王和王后摩耶夫人。按照印度当时的风俗，女子怀孕是要返回娘家待产的，可是摩耶夫人在返回娘家居利城途中，孩子却比预期来得早，佛陀就在蓝毗尼园内的一棵无忧树下诞生了。净饭王一直以来都渴望有个儿子继承王位，他给太子取名悉达多，以及成就大智者，一位隐居已久的修道者来为太子相命并预言，太子如果在家必是转轮圣王，如果出家必成圣者。净饭王为避免太子出家，一直竭力使太子安居深宫，
然而有一天，悉达多却在出城游历寺门时，见到生老病死的真相。寺门的见闻激发起太子对人生问题的深切反省，兴起他出家探求断除人生苦患之道的念头。太子于是离家求道，并先后追随两位当时最著名的大师学道，不久便达到老师所教的最高禅定境界。但是悉达多发觉这种禅定的功夫只能获得短暂的精神宁静，烦恼并没有彻底止息，不能真正解脱，于是离开老师另觅道基。而后悉达多来到祇耶山的苦行林中，尝试跟当时盛行的苦行外道一样，以极端禁欲和折磨身体的方式来修行，以其超越身心的束缚。他每天长时间端坐沉思，仅食一麻一米来维持生命，这样经过了六年，只换得蓬头垢面、瘦骨嶙峋，而烦恼依旧。他觉悟到苦行非道，便毅然放弃，并走到泥莲禅河沐浴整洁。后来又接受牧女的供养，进食乳糜。他重新整顿身心之后，更坚定地在一棵碧波罗树下铺草为坐，发大誓言：若不成就正觉，誓不起坐。然后端身加夫而坐，在树下一心思维正观。49天之后，终于彻悟一切缘起无我，得漏尽通，证得无上正等正觉，成为真正圆满的觉者。为什么要遇佛呢？纪念及感恩佛陀，一般人的想法应该只要到寺院拜拜就好，为什么还要遇佛呢？实际上，佛本来就是清净的，何须凡夫来洗浴？这只不过是一番象征。人出生总是要沐浴，小太子悉达多出生时和一般婴孩一样，也需要沐浴身体。佛弟子以佛陀的小太子像来洗浴，是庆贺世间有大觉者的降生。因为有佛出世，我们才有因缘能听闻正法。遇佛是因为此生有幸遇上佛法光明的教导而欢喜，喜遇佛身更是净化自己凡尘浊垢之心。遇佛记，遇佛前我们会念诵遇佛记：我今灌沐诸如来，净智庄严功德海，五浊众生离尘垢，同证如来净法身。我们以沉静之心，以净水灌沐佛身的佛像，愿我们在学佛之路能培养自己智慧的心，以种种善行布施及禅定精进等功德来追随佛陀的清净智慧，让人身处五浊恶世的自己能净化，未来能如同佛陀一样证悟成道。是佛法的大慈大悲，
接下来请收看佛学问答。认为我们内心本有的清净本体只是因为污染而受轮回之苦啊！只要假借修行就抛开污染，能够证得清净的本体，不是、讲证得也勉强可以，是显现啊，不是证得。如此说法是入如常见，因为你把那个本体当作本来，不生不灭是吧？与缘起法相矛盾，不用担心，我说过了，《梵网经》就告诉你，非色非心非因果法，因果法就是缘起法。缘起法是空性见的善巧说，整个宇宙之间的真理当中是实相见才是究竟，实相见就是非生非灭法，不生不灭法，不是都在生灭的，要了解宇宙之间的实相是不生不灭，但是不生不灭中有生灭相，比如说海水，海水有波澜，怎么波澜大波澜小都叫海水对吧，但长相不一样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子啊，就这个意思啊。好来，《楞伽经》上说，如来藏是为佛，是佛为了灭除下根人的恐惧啊，这是自己想的啦。这种说法是，这是你要知道，是的，是为了灭除下根人的恐惧，无我而建立，那是一个目的，不是真正的唯一目的。你要知道。我假借火灾，我才让你能够出三界之宅。你不能够说是火灾才让我开悟，对不对？是假借那个因缘而让你能够开悟。同样道理，我假借有众生害怕无我，而我来说一个本体的道理，我才有机会讲啊。你看看，就是众生。由淫欲，然后出了家还去犯，佛不能挡他，要让他去犯，犯完了佛才有机会去讲戒淫欲的戒，所以有犯才能治，听懂意思吗？那那个人永远没犯，他也不倒霉，他也不会下地狱，因为他没有犯戒的事情，因为没有戒好守啊，是这个意思。那你能够说哦，那是这样子哦，那换句话说，这个戒哈、哦，如果呢，这个。都没有人犯的话，释迦佛就不会有淫欲戒了。错，你只要有淫欲，淫欲戒一定会出现。只是假借这个因缘，他最终要告诉你的真理一定要在哪，这样懂吗？是这样。还有，律上有这么一条，比丘要蹲着小便，人家又说了：“哎呀，这是人间，因为人间的善巧才是这样子的。”那这跟修行无关。错。佛陀不会讲那个跟修行无关的东西，因为蹲的小便比较健康，蹲的小便比较不容易生淫欲，你也看不到你的男根，然后也不会撩起衣服来被人家看到你的肉体。再来，更重要的是，你因为蹲着小便，你在这个小便的过程当中，你眼睛也没有什么可以乱看，你必须要坐意，把你的视线放低，让你的正见也不会因为一个短暂的小便而生分放逸心，他都有这个生意的。但当时他却是借由一个撩衣的一个不好看为缘而来讲这个话，这样懂吗？所以那是一个条件，但真正的目的不妨碍讲实相啊。医学院对大体老师往生后的处理流程，主要是往生24小时之内呢，就进行了防腐处理，或者往生8小时之内就送学校进行急速冷冻，因为这样解剖教学用的那个模拟手术。或者解剖手术用或者模拟手术用，两个有差别。对，没错，8小时的更新鲜，24小时的防腐处理就直接拿来做解剖用了，对不对？我说的没错嘛？哈、哦，喂，对不对？哦，对嘛？
然后呢？然而，据我所知啊，如果在亲友往生后不久就搬动大体的话，好像会让他受很大的痛苦，甚至因此堕入恶道。那请问这实际情况是如何？这样处置对他是不是很不妥？那我要说不妥的话，你就没有大体老师了，是不是？所以德国它发展什么？发展人造大体。德国，但是太贵，一般学校不让你知道。不让同学知道，特别是那种公立的医学院大学啊，不让你知道。德国有在发展，那么他们还发展怎样呢？他们还发展关于解剖的话，就不用二十四小时了，他直接就是用一块一块把它组装回去，组装回去，然后用细胶啊模拟那个肉体啊，好，然后呢一样可以开刀。啊，一样里头的所有的组织都做得跟真的一样。你有没有去日本看过那个什么呢？日本在卖定时的时候，定时知道吧？定时台湾话我们台湾叫做套餐，套餐，那真的做得好像，你知道吗？油滋滋的，虾子就是虾子，鸡腿就鸡腿，叫油滋滋的。啊，你想想看，这个都可以做得这么像了，何况器官更容易做。器官不用色香味俱全呢、啊，是不是这样子啊？那你那个定时的做到色香味俱全呢、啊？是这样，那个是可以做的，但是太贵，成本太贵。啊，大体的话不用钱呢、啊，是不是这样子？要化缘就有了，这样了解吗 ？OK， 好。那么问题来了，二十四小时会不会伤？经典，这个古来流传的是会伤。那么经典上我。在哪里我有看过，对不起，现在我一时记不起来，那么有提到说不去动。再来呢，确实是有医生不敢公开说啊，我读过这样的文章，在在净土法净土圣贤录或者叫净土见闻录这一类的书当中，我看到有医生不止一位讲到说器官移植必须全身还是热的时候就要动手了，不能冷冻，比这个还惨哦！不能冷冻，也不能够做什么防腐，对吧？你要移植啊，特别是脑死移植哦，那更可怕，心脏都还在跳呢。有的剖开来的时候，那他们告诉我说哈，脑死之后没反应，但是呢，正在剖它的时候，血液从七孔流出。那后来他不做，你往个走啊。哎，他是佛弟子，所以他才会在那里写文章。那这个我当然我自己没有经历过，只是我读到了这样。再来第三，到底慈悲是要怎么表现？你比如说有一些事情，人类发展出一种说法来，叫做必要之恶，有没有？比如说解剖，我们有在国际上面有个组织叫做什么？叫做名字忘记了，但他的目的就是拒绝或减少不必要的动物实验。这种组织你也没听过哈、哦？你看看，被蒙蔽，学医学院的人这种资讯呢，可能在他们学校的什么呢？伺服器就被遮障掉了，所以他顾客不到这种内容。不然书都看得到，现在那边看不到。有这种社团，在国际组织，它是有很不小的国际组织。他认为呢，白老鼠很多是冤枉死的，而且白老鼠不当作生命，不几乎不被当作生命看，随便就这样做实验把它弄死。他们认为，他们没有有的单位是极端到说都不准用。啊，有的单位是没有那么极端，他认为说应该减低使用，这样可见不只是佛教徒，就人道主义来看这个事情，当然呢，一个是活，一个是死，对不对？但问题是，佛教所说的死亡不是开关哦 ，switch off on 这样的，说死立刻什么都没有，不是的。佛教所认知的死是一个 continue 的动作，是一个连续动作。你们死过没有？
有死过的举手。就可能考虑要送精神病院。没有开玩笑，我曾经像死过一样。地大在脱落的时候呢，我经历过好多次。什么时候？小三的时候啊，我家只有我一个小孩，那我爸爸妈妈都在外面，要不就工作，要不就忙碌。那中午睡觉醒来，或者晚上傍晚我晚上要睡觉的时候，我母亲还在外面忙，那我晚上要睡觉的时候呢，我会观想。我从小就会观想，因为无聊嘛，自己一个人玩呢、自己一个人玩啊，所以我很会观想啊，我会一个人扮演三个角色，在自己玩哦，啊，自己玩沙刀，这样啊，自己跟自己空气杀，这样我可以这样啊，所以我习惯这样观想啊。有一次不晓得什么，我不知道他观察什么，突然间我就觉得头皮硬下来了，然后那个硬的那个很重的东西一直往下降，然后上面完全无知觉。那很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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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越像越重越重，重到过肚子的时候，我直觉就知道说再下去我会死掉，那就是地大脱离的状态。所以后来佛经，我那时候小三，我怎么会读佛经？没有啊，后来我读了佛经才知道说地大水大在脱离的时候各有样貌。地大就是全身硬邦邦的那个东西往下降，在脱离当中。那火大在脱离是什么呢？热气一直没有了，热气没有，会从头冷下去，要不就从脚冷上来，圣人会从脚冷上来。好，那凡夫会从头冷下去，那越往下越糟糕。那你又先从下面冷上来是很 OK， 它暖气最晚离开，所以你看明显的说哈。急速冷冻八小时之内，急速冷冻，你就是加强它的死亡，暖把它斩除。那很有可能是那个什么，很有可能是那个我说什么，那个地大还没完全离开，暖势都还怎么样，还没走，你就硬把它那个了，往下了。那器官解剖更可怕，我说器官移植更可怕，暖根本就在，完全不能不在，热热的嘛，心脏都热热的才能移植。上次科比不是有好几次被人家批评说他什么几乎给人家活摘什么什么这样子啊，就在讨论这个事，有讨论过这个事情，很恐怖的。所以移植哈，移植是一件真的就很麻烦。死亡的定义是有三个，所谓的寿，好、寿就是那个心脏不动，息暖，这三个。就寿的话，就是说心脏不跳；息就是没呼吸；啊，暖就是什么，完全冷掉。这三个没有完成，都不叫做死亡。那你就可想而知啊，你们真正看到的情况会是怎样？然后，更何况说它还没完成之间，它是慢慢的进行。你可能摸手是冷的，但是心头还是热的，有可能啊。这样听懂意思吗？那所以说，死亡这件事情要慎重看待。可是呢，仍然有没学佛的人，对他来讲的话，他觉得那个是善心，他觉得死就是一个一刹那关掉开关啊，肉体就等于废物啊，废物就要利用以助他人，这种观念啊，就有这种观念啊。这种观念建立起来之后呢，就很可能有你担忧的这个问题就发生了，这样了解吗？那我的建议是这样，很难说这个人死亡呢他是到底用多少时间，因人而异。你比如说造大恶的人刹那就死了，直接升作天直接降到地狱去，不用父母。大善的人刹那就到屈身必起到莲池，有没有啊？他不用到莲池，他到天上去也是刹那就去，所以他没有八小时。一般人会八小时到甚至
两天三天都有。我们古书当面有所谓的，还魂，有没有？就这样。所以呢，24小时呢，跟8小时的这个处理呢，有风险，不能够说一定都没有死透，好像也不能这么讲。那有幸的话就是死透了，啊，死透就没事嘛，死透了、啊。哦，就没事。但是如果没有死透的话，动，它其实是有两种可能。有一种人是说法，教内有一种说法是说六四不起作用，啊，所以他没有痛感。如果是这样子，为什么会看到七孔流血？对不对？事实证明是这样。古人有这么一句话：打在儿身上，疼在。为什么？心灵感应，疼与不疼，不全然是物质的神经传导。你太执着神经传导，误认为那样子不伤害、不进来。他有执着，你懂吗？他有内心的执着。比如说，有人断手了之后，对不对？哈，他那只手永远在痛，他必须做催眠。才能够把这个痛的手把它催眠掉，不然他想象中会痛。痛有时候是一种观想出来的神经作用。那如果是这样讲，就不能够以神经不传导，因此解剖不会痛的这样的论据来说明说器官移植也好啦，临那个死亡的这个24小时、8小时的这个啊，这个是不是有妨碍没妨碍？我就觉得有点冒险。这还跟这个人的执着不执着有关。啊，好，那么这样，因此我的个人的看法是，对于发心捐出肉体，甚至于愿意做器官移植人，我毫无疑问，他算是行，他算是世间善。菩萨是我们给他的一个名字，他不一定叫菩萨。但是一定是行世间善，因为菩萨有另外的标准，有解脱的标准才能叫做善，才能叫菩萨，所以他不算嘛。但是呢，这种世间善呢，应该就佛教的立场来说，要善尽告知之者，哪怕师父要建议你们去签那个，我也要善尽告知之者。有这个风险，有人还是乐意做，相不相信？那这就真的就是菩萨了。他明知山有虎，偏向虎山行，那这就真的就是那种超越一般世间善。当然，也可能你也可以这样讲说，他不知死活了，他不知道临终的时候那种如龟脱壳、四大。脱落的时候的那种内在神识中的痛，不是神经传导的物质痛，这两码子事，这样听懂意思吗？哦，是这样。那么如果是这样子，当然你也可以这样讲他，但是终究他签的那张呢，我们的那个健保卡里头都记录着，有签的，你如果要反悔，你就要就再去申告他撤掉，不然健保卡一刷都知道。不急救，啊，要做器官移植，或者是做大体老师，这些都在你的一刷当中都看得出来。那么因此呢，我个人是这么觉得：你如果求生西方的人，你对于肉体是没有那么专注的，断肉体的我执呢，不是你的功课，求生西方才是你的功课。那因此，我就不建议你去签这样子，啊，我不建议。那如果你一方面修无我法，身闻人修身非我，身见感觉有把握，那么也愿意借此与众生结善缘，也愿意呢说万一有什么动静的话，我也甘之如饴。哦，啊，那这就是菩萨了。
那真有这个功夫跟把握，相对比较好。那么对于社会人士当中，他没有这种观念，他就以所谓的剩余价值，哦，剩余价值这样的观念来签署的。我们要知道那是有善心，但我们不公开赞叹，当然也不能，更不能批评了。哦，批评会让他受伤害嘛，是这样。但是如果他是你的朋友，那么恐怕这一席话就要讲给他听，这样就好了。那你不要替他做决定，了解吗？哦，问的问题是这样啊。再来，当然呢，24小时的防腐处理，啊，一般来讲是用打的啦，他局部打那个福马林，啊，打了再冰起来，是这样，局部打。那8小时急速冷冻，那真的就是用冷冻，急速冷冻就保持那个肉体的弹性啊，怎么的这样子。这样，那么这个就是更加危险，因为更短了，8小时啊，24小时还 OK， 因为24小时有的已经你已经看出它在腐烂了，肚子里都有水了，我就注念过这样子，所以我知道大概10几个小时它就开始腐败，那个就没问题，但是也就不能做所谓的解剖用了，解剖用一定要在8小时之内。还新鲜的时候就要急速冷冻，哦，啊，把里头的那些虫子啊，那些细菌全部把它杀菌，让它死掉，是这样子，哦，那所以这不一样啊，哦。好，那么大家这个问题有没有问题？那如果说以佛像来讲，就是起了一个大善念，对不对？那会不会有可能说，因为这个善念？就变成他的法界又不一样，所以他在送结果的时候，他的神识就直接像说大善啪出去了，所以他那个肉体就是可以接受那个结果这样子。有，也有可能，那就是他认知这个善，相应到什么程度？有的只是泛的认为死后什么都无知，他没有预计会痛。他还是那个还叫善呢，啊，但那个善是泛善，没有那种利益众生，我乃至愿意牺牲我自己，这种善就大了，对不对？才能够转法界啊。他只是人间的一种啊，的细五春，哦啊，肉体反正嘛派去啊，反正不用白不用。那个他不是真的能有准备好要牺牲，他只是误认为说那是没感觉，那也不算牺牲。哪知道痛起来了，完全在他的估计之外，他会生后悔的出这个问题，是这样。关键在这，所以我说要善尽告知之责啊，没有说要替他做决定啊。他听完了，觉得好悲壮啊，我愿意，有可能哦，有可能哦。为什么？因为他曾经受惠于别人，他愿意这样做，要不就他要自我忏悔。他曾经做恶事，他愿意用这种方法来表达他内心的忏悔，这也是善，有没有可能？有啊，啊，这样就可以，啊，所以这很维系的，这样知道吧？你的问题也很好，啊。护持生命电视台，就有如在护持十方三世一切佛法僧三宝，所以期望各位把生命电视台所听到的教法运用在您的内心里面，达到无我的空性，达到慈悲利益众生，更要随时收看，随时护持生命电视台，就是护持三宝。护持账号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慈悲置业花莲中心新逢端午节祭祖，祈见消灾超荐法会，
恭诵大佛顶首楞严经即佛前大供，点灯供水药供甘露施食，恭请常住法师主法领众。日期6月4、5两日，时间每日上午9点开始，地点花莲中心，花莲市建国路160号，电话0383116730。0383116730，敬请与会菩萨全程配合防疫保护措施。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台南分会书法班招生，方朝中老师教授，日期7月13日星期三开始，每周三下午3点到5点，招收对象国小国中生，请提早报名。报名电话0627166166，0627166616，地点台南市永康区永大路2段345号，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义，共沐佛恩。配合防疫措施参加共修，敬请佩戴口罩，量体温。经功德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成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十方三世一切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重视人生。